国学。弟子规第七集，亲有疾，药先尝，昼夜侍，不离床。丧三年，常悲咽，居处变，酒肉绝。丧尽礼，祭尽诚，视死者如视生。父母亲生病时，要替父母先尝药的冷热和安全，应该尽力昼夜服侍，一刻也不能离开父母床前。父母去世之后，守孝三年，要常常追思，感怀父母的养育之恩，自己的生活起居必须调整改变，不能贪图享受，应该戒酒戒肉。办理父母的丧事要合乎礼节，不可草率马虎，也不可以为了面子铺张浪费。祭奠父母要诚心诚意，对待去世的父母要像生前一样恭敬。